叫葫芦娃啊，七个葫芦娃，我最喜欢看葫芦娃了。嘟嘟嘟，我小的时候，小的时候可爱看葫芦娃电视剧了，知道吗？讲的是七个葫芦娃和一个老爷爷，还有一个蛇精妖怪的故事。走，我们去看看是不是有那几个人啊？葫芦娃，这个葫芦娃是谁呀？他是举了一个小葫芦，是不是？把所有东西都吸进他的葫芦里。真的是吧？这个葫芦娃是个喷火的吧？啊。这是七个葫芦娃之一，一个喷火的，是不是？这个是大力士葫芦娃。对，这个是肯定是个大力士，你看他都举起来了，是不是？这是个火眼金睛，是不是啊？这还有一个呢，这个是干啥的？哦，这个喷水的，这个烂了，不能靠近了。哎，妈妈，怎么啦？不是六个吗？怎么变成五个了？人家是七个葫芦娃，为什么变五个了？对呀，是七个，怎么变成五个？怎么还少两个呀？有一个葫芦娃，它会隐身，我们看不见。隐身钻到地里面去了。还有一个，那还有一个呢？隐身的，俩都是隐身的。被这个钻他的瓶子里了啊！钻他的瓶子里去了啊！他的魔法太厉害了，是不是？就进去了，是不是？太厉害了。